今天我要抓这个小水坑里面的蛋白质来做火锅吃啊，看一下有没有小鱼小虾之类的。我好像摸到了，有东西啊。我先抽水啊，看一下是什么吃的。老铁们，开始抽水啦！再过个几秒钟，差不多就抽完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是什么货。忙碌了3分钟，水终于抽干了。来看一下有什么吃的。一个河蚌，还有2条小鱼啊，还有一个大田螺，又是空的，不要了。这点鱼好像不够吃啊，我再去找点野菜吃啊。为了吃上小鱼蚌壳火锅，我必须要再去找点野菜啊。前面就有好多青苔，这个青苔我以前吃过啊，但是这个太脏了，还是不要了。又来到了一片茂密的竹林，看一下这里有没有吃的啊。前面我好像发现了韭菜，是韭菜吗？这个好像是牛筋草。这里还有一个娃哈哈罐子，这个罐子对我来说有用啊，把它带上，再去别处看看有没有吃的。又来到了竹林边的一条大水沟，看看这里有没有小龙虾之类的蛋白质。有没有？哇，我看到了，不是蛋白质啊，而是碳水化合物啊，准确的来说是竹笋啊，真的是竹笋，这个可以吃啊。再找一下有没有别的野菜或者蛋白质。哇，我又看到了，这边有好多野菜，这是马兰头啊，我经常吃。这些够吃了，现在回营地做火锅吃。回到了营地，我先把鱼杀一下，再把野菜清洗一下，就可以做火锅了。老铁们，我先杀鱼啊。鱼和贝壳还有野菜洗干净了，我要开始了。起锅烧油，开始高端的食材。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采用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忙碌了2个小时，陈师傅开始制作燕皮。西风夜，落花闲，正道艰难眠。入围山河过河，雪纵长滩上离别。